正常发挥频道会员召集令，四种频道会员壮大我们监督的力量，欢迎您召集亲朋好友加入，让正常发挥的声音不会被消失。你看到菲律宾，你看到柬埔寨，那我就真的觉得很奇怪，难道我们台湾的这些政治人物，上从执政党的领导人，下到现在跑去美国拼命舔人家鞋底脚底的在野党主席，难道你们看不到吗？你们看不到吗？我真的想问一下朱立伦先生，蔡依依女士，全世界除了日本、台湾，偶尔加个韩国，到底还有谁这样抱着美国的大腿？举个例子给我听。你举个例子。好，我们就不要问蔡依依女士了，因为蔡依依女士啊，有她的这个政治政党的这个包袱。我就问朱立伦先生。你举个例子给我听，哦，还有，对不起哈，我们就 diss 一下我们的好朋友哈，这个霍文哥也是也认识哈，他去美国谁搞的？黄玉军搞的 ，Eric 搞的啊？你的朋友啊，苏凯翔的好朋友啊，他们都一起喝酒啊。你现在不 call 给他吗？啊，我不要。你现在不 call 给他吗？我是觉得，哎，朱主席那天在那个就是那个就是。驻美代表处开了之后，然后晚上不是跟夏立言副主席两个在那边吗？那个画质差到我以为他们是从火星传回来的，怎么会这样啊？美国是没有网路吗？你有看到那个画面吗？我想说，怎么感觉人家从天宫一号回来直播教小朋友物理都比那个画质好很多？我看到很多人在这样讲说，你画质那么差，你是从非洲传回来的，是不是啊？什么非洲比天宫一号传回来的还要差？从火星上传回来的，画质很差。好，来。我就想问，啊，你们是瞎了眼啊？你们看不到啊？你们没有看到世界潮流是怎样啊？没有叫你去舔共，没有叫你去这个卖台，你不能跟他当朋友啊！朱立伦跑去那边说，哎呀，我们要永远对抗共产主义，就美国没有在备战啊，被备战，哎，积极备战，哎，被中国大陆呛歪了哈。来，霍文哥，这个我想基本上大家的大方向没有差别了，就刚刚单身广解释说，就是对这个美国啊，对还有大陆的这些影响，那就是说被美国洗脑啦，是不是都是套照美国？所以对美国媒体的转向，我也不意外了。刚刚凯翔说是当年国共，那我说那当年越战不是也这样子吗？对，越战的时候你们不是也是敲锣打鼓吗？然后打一段说，很像应该要走了，然后就走了哈。所以刚刚单身广跟几位前辈分析到乌克兰的状况，其实我完全没有这个嘲笑或是这种说幸灾乐祸什么，因为现在乌克兰遇到的情形，改天可能就是我们遇到的情形。对，有可能，确实。我怕的是这个啊，所以观众朋友，你以为这些东西，就我们的胡搞瞎搞是什么？我们跟乌克兰的哈尔科夫市长啊，这是我们的外长哈，这是乌克兰的第二大臣。去跟他视讯的代价是什么？好，那我们跟基辅市长的这个也是有视讯，那这个是有价码的，跟哈尔科夫是花了$400万，跟基辅是$800万，这比较贵，因为这是首都啊，800万啊，这是第二大城，所以$400万啊，马上就会数月，这么好赚啊！你以为他没事跟你连线吗？那为什么不是跟这个库列巴？我不是跟他的外长连线，为什么？你是外长，我是外长，这样才对啊！为什么我是外长，你是市长？这个对不上啊！那也不要讲，那我花个几百美金，那泽伦斯基来连线吧。泽伦斯基，你都跟《金融时报》连线了，我给你这么多钱，我给你3000多万美金啊，台币9亿多，你好歹连一下啊！或跟蔡总统连线，或跟吴钊燮连线，那你外长对外长嘛？为什么是我外长对你的市长啊？如果我没给你钱，你会跟我连线吗？你一定跟我说会嘛？会，我因为你就别来这一套了。那观众朋友，我们之前跟大家讲说，泽连斯基他之前在当演员的时候演的戏，他嘲讽的是乌克兰的贪腐。这个$800万、$400万，真的会物尽其用吗？好，所以我们的中央社也派了一组记者，我们真的有中央社一组记者去，他就是跑去斗内的那些医院说，这个谢谢台湾，这医院我们斗的，对，他这是一堆大家很爱台湾，就是一个套路嘛，大内宣、大外宣，装色就现在就是变成这样角色。但我们之前呢一直被以为说我们真的在制裁俄罗斯，那是蔡总统的决定嘛，我们声援乌克兰，台湾的兰花就是乌克兰，然后这个我们就制裁俄罗斯，我们真的有制裁俄罗斯吗？那为什么人家 CRE 说，那你们还是买了一堆的煤啊？我们气缸，
那你不是在买？那你也买的天然气啊，还是照买啊？那些船不都开到台湾来吗？那你蔡政府你要面对到那我们是制裁真的还是制裁假的？但的话我到现在是不懂，说我们制裁俄罗斯是为什么？是因为美国制裁俄罗斯，说我们要跟着制裁俄罗斯？美国说东我们就东，美国说西我们就西吗？没错，我们就围美国市场，美国说干嘛就干嘛，那我们不变小弟的吗？那我们真的有制裁？那我们的煤跟天然气？火力发电，火力发电烧什么？当然是烧煤啊。那我们买煤，我们有10%的煤是跟俄罗斯买，那怎么办？你不跟俄罗斯买，你跟谁买？你不是说你今天去 Seven 买个饮料，你拿钱就买？那国际的那个合约不是这样子的，不是你拿钱出来我就卖给你，那他也没有现货给你。特别原物料现在涨成这样子，所以这个责任事情，他还在期待习近平，这我是觉得有点不切实际，因为他已经讲了两个月了。对，他三月就讲说我想跟。习主席这个哈，其实中间王毅有跟库列巴有通过电话，那就是外长对外长嘛。但是你要跟习近平见面，大陆他干嘛淌这浑水呢？大家记得习近平他跟拜登连线都讲了两句话吗？一个巴掌拍不响啊，解铃还需系铃人。对，那这个巴掌是你乌克兰跟俄罗斯嘛，那又不是我，那你们一个巴掌拍不响，那解铃还需系铃人。是我系铃的吗？不是啊，那为什么是我去解呢？那这跟这。高王博关黑我就不处理的、啊，所以我回到这个新加坡的李显龙总理，他的那两岸学到什么教训？单身王你谈的乌克兰也谈了100多天，也谈了3个多月了、那我们学到什么教训？我讲句实在话，我的观察哈，因为我在友台，他们也谈乌克兰，我也没办法，我没有发现我们学到教训了。我认为我们中华民国没有学到任何教训呢。人家都被打成这样子的，就人家都已经讲是下一个是台湾了。你有很紧张？你有发现我们的社会氛围很紧张吗？没有啊，完全没有，没有哎、欸。然后完全没有，包括我待会会跟你讲的蔡总统的民调，蔡总统民调是因为抗中保台掉的吗？是因为乌克兰战争掉的吗？不是，他是因为疫情掉的，很明显是为了疫情快筛儿童 BNT 儿童确诊死亡，他是因为那个掉的嘛。那所以回到李显龙总理给我们的这个，那两岸学到什么？我不晓得北京学到什么教训啊？那我们学到什么教训？我们有去检讨蔡总统的执政路线吗？好像就剩我们几个在检讨而已啊！你民进党就我们没有错啊，又没有打我们，好、哦，我跟你扁啊，我提扫去嘛，被跟你扁啊，你蛮好的。就我们没有学到我，各位那么我屌的是这一天好不好？就我们没有学到教训，那看了三个多月，看了100多天。但是我讲句实话，我的角度看，我们在看戏呀、啊。我打成这样子，哦，泽连斯基怎么样啊？那打完了、哦，还没打完啊，还没打完就继续打吧。然后下一个可能是我们的，我们有那个忧患意识吗？我们台湾里面有开始统独大辩论吗？所以那我们这个路线对不对？我们的策略对不对？我们朝野有对话吗？没有啊。我们的公共论坛有这样的事情没有？就你纯正常发挥，你公正的提到的哦，他的战斗机是什么？然后他的什么火箭弹什么，变成是军武那一方比较看热闹的那个味道，你知道吗？没错啊，看热闹味道看了三个多月，起立群讲，就这么一个跟我们这么类似的状况的战争发生在我们眼前，当下连续打了三个多月，我不认为我们学到教训。那他，等等我讲一下。那如果再打三个月呢？还是没学到教训。我们再看三个月的热闹，我不想要的是这样子的。对，这个辉文哥讲的，我只能说我不能同意更多。哦，我们到底学到什么教训？有啦，我们学到的教训就是哦，北京是俗辣，继续不跟美国抱在一起，弄死他。这是我们学到的教训。好、哦，人家都是人家学到的教训都是，哎呦，那我们应该避免战争的发生，对不对？不要重蹈覆辙嘛，对吧？然后今天朱凯翔走在前面，踩到一坨大便，那我就知道说，哦，这个地方有大便，我要闪远一点。结果不是哎、欸，我如果是台湾就会说，管他的，踩下去，最后踩的满脚都是，我只要想办法把它洗干净就好。这是台湾在做的事情。朱凯翔在前面，对不起啊，凯翔哈，好，黄玉君，大便，黄玉君大便不是问题，重点那是不是民主自由的大便？是不是新台湾模式的大便？好，那是民主自由的大便。那懂我的意思吗？就是我们一般人要学的都是避免不要踩到大便，然后台湾现在就是怎么样大便怎么样，我跟大便拼了，我觉得踩着满脚怎么样爽，哎，很奇怪。好，我们学到的教训并不是不要变成乌克兰，不要让战争发生，我们拼命想着的是
战争一定会发生，那我们要怎么样对抗到底？好，那就是死抱着美国，美国会救我们，日本会救我们。所以我们有渠道教训，我们在检讨，但我们的检讨方向是极度扭曲、心理变态的那一种。我们有在检讨，有民进党一直在做这件事，你看连国民党都在检讨啊！哎呀，要打过来了，赶快去美国，朱立伦，赶快去美国，不是吗？我们有检讨啊，只是我们的检讨跟他们的检讨完全不一样。我们来说是担心战争，希望避免战争，两岸和平；他们是希望最好有战争。我呛你不敢打过来，国民党、民进党都一样哦，都不要笑，都卖球，都一样。龙港宽好，顺帮大家科普一下，水神就是微酸性电解次氯酸水，跟病毒作用之后会再还原成水，温和不刺激，也不会伤害肌肤。所以母亲节要到了，还想不到到底要买什么的话，赶快到快点购，记得输入折扣代码 CTI 七一七，帮你把好康带回家。